好，冷冽谷。然后我今天下午有空的时候，我稍微在那边跑去入侵人家，哦，杀死了不少玩家。我相信现在应该很多玩家对我牙痒痒的，就觉得说这机车鬼杀我，哦，所以我今天下午做了蛮多坏事的。钢铁王者在玩吗？有啊，我已经快二十等了。我在那天听完大家讲完怎么练之后，我就还蛮认真练习。好啦，我们昨天就是打完法王之后呢，我们来到这个是应该是巨人的广场吧，有一堆巨人。我还听到很像有不知道谁在呼吸的声音哦，怪怪的。好，我们先去那边探索啊，因为我觉得地毯式搜索就是要一个一个这样去探索，先从边边开始刷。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为什么会有？靠，直接入侵我家哎！哇，好会哦，入侵之王哦，不错，帅。啊，果然坏事做太多也会被入侵。嘿嘿嘿嘿，好，喝水。四约零，两个人入侵我啊！酷配，我帮你。哇靠！两个人入侵我哎、欸、！OK， 来来来，想用弓箭射啊？不可能，你在射嘛？很会射。灰色来，弄得像精灵公主一样。他有那个砍中的音效，可是他却没有扣击两个人。跳哦，没办法，他以为那个是我，其实我才是房主啦。我要坐下来看他们对打。OK， 来。他以为我是房主，我要坐在这边。看到是红色的、啊。没有，他看到那个人是白色的。我、这边坐在这边，对他们对打。哦，没办法，哦，好痛哦。欸、他像今天都是你的。对啊。我在这边的。哎、欸，我可以先去打怪吗？反正等他们先厮杀嘛，对不对？两个喜悦儿在那边对打，我就趁机来这边偷偷刷一下好了。有时候就是玩连线就会这样啦，就是一个小插曲，常常会遇到有人入侵，而且我现在的等级还蛮容易遇到入侵的。对啊。对啊。下来嘛，因为我觉得他应该是他要配合我，不是我去配合他。怎样？哎、欸，你入侵人还那么熟啦？入侵人还那么熟啦？不敢打，不敢打，哦，不敢打，等你耶，来嘛，不敢打，怎样？还想戳？没有，烦哦！他没有水，他没水了。还有，赶快死一死！我要破关呐、啊！哦，烦死了！你要打就打，我刚才在那边等你打，你也不打哦，真的很讨厌哎。如果要打就来打好不好？你不要在那跑来跑去，这个不知道你要干嘛哎。想剪尾刀哎，这个如果你不敢入侵，你不敢跟他们 PK， 你就不要入侵嘛。当这种玩家，对不对？他想引另外一只怪物跟我打，那边还有一只很强的，底下有一只。
在那边引怪物没关系啊，我就去绕，我就绕绕兄弟扁他。兄弟，好啊，后大力就来啊，我要给你，不要紧。来来来来，斗他斗他，这我不斗，这斗这不斗说不过去啊。杀杀杀杀！他在上面，他在上面。他怎么躺在这里？来，我跟他打，我跟他打。好，我现在跟他打啊！你要打，你先打，先打，先打，先打。你打，你打，你打，给你打，给你打。好，雪兔你可以吗？靠，你也太弱了吧！你太弱了吧！皮皮皮皮皮皮上皮皮上皮皮上，那个不是皮粉啊，那应该是一般的玩家，正常玩家都会这样打，没有在那边跟你跑来绕来绕去，那边打怪了，真的很烦。杀个人，韩国人倒我比较少遇到了。打手死掉了，打手太弱了。那个应该不抢啊，好，丢闷丢暗器，好，没关系，至少这个敢跟我一对一。又来一个，好，一次要刚搞维欧就对了啦，好啦，每个都刚搞维欧就好了啦。不是啊，你们都死掉，我没做引火，我不能够复活你们啦。真的吗？不是啊，因为你们死掉过啦，你们死掉过啊，可以耶、欸。就是现在这个时候用的啦。兄弟就是拿来堆的啊。哎、欸，三个人的，三个按铃的啦。快点！好，我中灵魂枪了。表表哎、欸，真的很表哎、欸，这些。没有啊，我现在没有水，如果我现在来不及按那个人性啊，如果我按一个鱼火，我满血还有办法跟他打、啊。他现在喝魔法想扁我、啊。好，追踪灵魂枪，好险。召唤你了吗？我要死了！啊！臭婊子！臭婊子！到死个爱情的梦多！我在滴血啊！哦呦，危险！啊，中了！靠！这是法克哎、欸！我去他的！不行啊，我觉得这边要么就是你要离线玩，不然就是要招伙伴一起玩。没有，因为这个地方它有四约里，然后又有那个怎么讲，一堆的那个、啊。好，我真实力啊！真的。我换个有用的武器，换个有用武器。我召唤你们，我召唤你们。我来了，换货。好。一起。啊，有另外一个开隐身那边偷打、欸，哎，好贱哦、喔！算了，我们先清怪，帮他们把决斗舞台先开出来啊！
后面有人是不是？后面有人。奇怪了，扁他，扁他！我靠，上面有人偷袭。又是盖那个啦，太阳战士啊，是不是？是他吗？同一个吗？在我这边，在我这边。追他，你追他，你追他。好，负责。好皮下！耶！来来来，又是那个隐身的。我靠，按错了。他刀会有两段哦。有了有了，劈到劈到劈到，他好水他好水他好水，别他别他，算他硬死他硬死他硬死他，我来我来。欠剁，欠剁。What's up, man？ 八七，好二子玩家，超二子。又来，又来。够了吧？前有幻影墙壁，是这个啊？哦，有哎、欸，底下有个洞可以下去。那个灵在哪里？这边啊，这边可以下去啊，要不要？走啊，先下去啊。要打蜥蜴哦。好，来啊！你赶快下去，不然我们当，不然我们被踢下去就直接爆炸了。有人说纳欧一个敌两个，纳欧一个漂移战术杀爆全场，没人看得到他的动作是防御还是攻击，好不好？来喽、哦，两个。入侵了！我、哦、这个难打哎、欸，这不好打哎、欸，这不好打，这不好打、啊！集火，集火，集火！我、哦、靠！啊，完了！我居然死在这种废物手上！Don't kill me！ 来不及，我挂了。丢不到他哎、欸！来来来，等一下，我拿弓箭把他射出来。一只死掉了。有吗？一只死掉了。真的假的？哦，你们刚才把他打死了吗？好、啊，剩一只就好打，剩一只好打。好鼻涕，好痛、哦！他有两段攻击啊，就是不难打，就是两只一起打就两只一起打就很恐怖。啊靠！我死了！不用，宠爱的技。bug 啊！哎呦呦，哇，14000火！你后面，按铃，剁他！哦，这边有萤火，好。那你要不要帮我打？我之前还没打完。真的假的？等棺材，等棺材吧。又这家伙。那我真的那个真的看不到是不是在挥刀，很恐怖哎、欸！来，上去，白痴啊！弄死他！给你个不死队的那个喜安儿，喜安儿，喜安儿。看到了，十万魂的啦，怎么办 ？Burning fire！ 大胖子，可是他已经死掉了，不是吗？大主教克纳堂，地下寺院干嘛？就是可以入侵别人啊！哦，是哦。
哦，吞噬神子的守护者啊，有到这里，沉淀人心沉淀物嘛。他都已经死掉了，居然还可以跟他誓约，好恐怖。那个什么老狼也死掉了，老狼也死掉了。老狼还没死吧？老狼死掉了。该去升级了，不行哎，我没办法升级。Younger。这上去会很精彩哦，上去会直接死掉，你上去看看吗？没差，然后直接漂移，超帅！那我穿越我那里，我看他穿越你了，我停下来了。没有，你停下来我动不了。看一下那我会不会停下来？嗯，如果他摔下来的话，那我们再跑。如果他摔下来的话，我们滑下来。他说可以啊，红明，来，看到两个。不要出去！不要出去！外面怪很多。靠，阿里巴巴，两个。先来，先下来。雪露表示，我也想参战啊，为什么？咒术师，魔法师，有，他们在互杀是不是？这打什么东西我看不懂哎，我只看到一堆免费的魂兽过来了，超好赚哎。巨人，不要！他们会攻击他们吗？会！我十万魂，他们三个在互打。哎，我这样可以赚魂吗？可以啊！我先杀过来。爽！哎，我爽赚3000魂。Super Hot Fire， 那我被炸了。五祖孤魂被插、啊，没翻什么翻啊，翻那么多。好，杀了一个。那我死了，雪兔快点，在哪边？一样，那个塔那边而已啊。好，后面有一只雷克魔法师在那边偷轰我哎、欸，他们也有漂移哥啦！等一下，他们也有漂移哥，完了，漂移哥，你赶快啦，你先过来啦！我上不去啦！然后你不是那个雪兔，你把那个点放在那边，我招你，他们有漂移哥，我看不到他动作。你先过来爬楼梯啦，快点！爬什么楼梯啦？等一下，漂移哥，我看到他动作好恐怖哦，跟鬼一样哎，还没有施法动作，我这么怎么判断啊？都给我，要砍到他了，砍到他了，好，他打自己人。我真的打不完，我看雪兔，我先招他。11万魂了。他说：“原来漂移在别人眼里是这般恐怖，你现在终于明白了吧？”雪兔快了，直接上去了啦。我不想再跟他们打了。这里不是比较好吗？好，我要上了。
哦，啊，哦，这边这人很讨厌。哎、欸，有人发疯了，发疯了！你不要先躲这边，躲这边。美杜，你先上来，你先上来。啊，美杜弓箭手在那边压制。有的哥哥说好无聊，我觉得还好吧，不会无聊啊，我觉得还蛮好玩的。又来一只，好，你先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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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躲，先下来躲。哎，说好的进度啊，算了啦，今天的 PK 就算了，八七耶。你对面挂四月黑，疯狂乱打，东方人鬼，这边还有东西吗？没了吗？你后面，你后面，不要死，不要死。一个入侵者，你就会有水了啦。摔 ，T 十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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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往哪边走啊？卡住我了，卡住我了。不要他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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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包包他，包他，包他，再滚啊，再滚啊，很会滚啊，很会滚，很会滚，在跑啊，很会嘛，太阳战士嘛，跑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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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喝水了啦，又来一个。受不了哎、欸，受不了哎、欸！先杀，先杀，先杀！继续，继续，继续！他换装备了是不是？他干嘛在我面前放火焰？这是白痴吗？这又是一个白痴？不是，不是，我觉得这里面的人是不是头壳都有问题啊？欸，你如果真的技术不好，你可以先慢慢弄嘛，你不要跑来边入侵人家，学什么入侵，跟白痴一样欸，打打打，吓死宝宝了，好不好？弹错，没有没有，学徒直接直走，直走，直走。没关系啊，先开完，先开完火点，我等下自己打完了啦。这边不是走回去的地方吗？没有没有，是啊。后面后面后面，又来两只。前面有没有萤火啊？算了，不，破了盾，破了盾，破了盾，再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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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让他喝水，别让他喝水，水炸得好。没关系，我看到，看到，看到，看到了。喝水啊！又想喝水啊！好了，你应该有水了吧？你可以喝。没关系，没关
正这咒术没关系啊。啊！别打，别打，别打！继续往前，继续往前。你们有下一个萤火的点吗？有，我知道。啊！萤火点在城堡啊，对不对？在去那边接皮弟。要推，要推，要推！旁边气爆了。好，我拉，我拉，你掩护我。那我去下个点等。靠，这已经比全军封锁还刺激啦！快破十四万回了，你知道？啊，这边就是那个啊，就这边就是那个一代的，一代那个什么太阳之塔那个、啊，月亮之塔的那个。你要拉的时候跟我讲一下。真的，所以这边真的就要到那个亚诺，哎、欸，真的，一模一样哎、欸。那它上面就是那个亚龙德啊。亚龙德嘛，对不对？亚洛龙德。要拉了吗？先在那边等你们。我要拉。拉拉拉拉好，来啊，来啊，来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耶！放生！哎呦，我今天上面挂了。可以。哇，这上面都是穿点的。他们就要打完了，是不是？对啊。哦。我这边画，哎，可以画哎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画在后面。可是这样我怎么打完啊？我直接，我要带十四万回去打完哦，不是吧？真的假的啦？不行，他要先很惊的、欸，哎、欸，我要带十四万魂打，我死掉就没了。